在过年期间，有不少的餐厅放年假没开，但是连锁牛排餐饮集团全台湾300家分店是照样的营业，结果用餐时间果然是人潮爆满，员工春节加班比平常更加忙碌，餐饮老董因此特地巡回各分店，亲自发红包奖励员工，鼓舞士气。而同样是过年不休息的名厨阿基师，今天年初三就上工，教大家如何做年菜。幸运大开，中头彩，是什么物件呢？就是恁过年前买的菜头粿。穿上白色厨师服，全台曝光率最高的主厨阿基师，过年竟然也没休息，忙着教民众把剩菜变美味。肠子的油飙出来的时候，就表示锅底的温度很高。那我们有一个观念一定要厘清，色香味俱全的东西，不表示说火候一定要很猛。萝卜糕、干肠、腊肠，一把青蒜和米酒，萝卜糕切成圆形讨吉利，挖个凹槽煎一煎，再把萝卜糕、干肠、腊肠切丁炒蒜苗，十几分钟时间大功告成，摆盘上桌，名厨不是叫假的，民众超捧场。不一样的厨师。年节不打烊，还有连锁餐饮集团新春期间天天开张，员工过年加班还比平常更忙。集团老董特别准备2000多个开工红包给员工，鼓励士气。谢谢哥哥，发财发财，恭喜发财，你也好，谢谢哥哥，发财发财。在每个店一开工的时候，所有的同仁都领到，跟同仁互动啊，他们都很开心啊，我也跟着更开心。只要上班，通通有红包可拿，员工笑呵呵，服务客人似乎更有精神。台北过年期间，很多餐厅不做生意，但开门营业的也因此爆满，来客量比平常多1.5到2倍。不管是名厨或餐饮业，牺牲过年假期拼经济，也让自己马年开春就赚饱饱。记者张哲伦、林杰台北采访报道。